也许我偶尔还是会想他，偶尔难免会惦记着他，就当他是个老朋友啊，也让我心疼，也让我牵挂。只是我心中不再有火花，让往事都随风去吧，所有真心的痴心的话仍在我心中，虽然已没有他。走吧走吧，人总要学着自己长大。走吧走吧，人生难免经历苦痛挣扎。走吧走吧，为自己的心找一个家。也曾伤心。哎，要说这个美女是谁呀、啊？看你聊得这么开心啊！这是我的新认识的，每天都主动找我聊天。新认识啥呀、啊？就是最近很火的这个聊天交友软件。你看，上面都是我们本地的单身美女，温柔体贴、大方懂事、实用的都有。照片资料随便看，多大的，哪里干啥工作都写得清清楚楚。与火圆圆的，不用加好友就可以直接聊天，还可以一对一视频。关键是每天女生还特别热情主动。你看，一上线就有七八个美女跟我打招呼了。你不是说一直在照顾女朋友吗？快点，我走下去下载试试。你这手机上认识的是不是真人啊？当然是真的，上面都是真人认证过的，而且女生也不图男方的长相条件，您聊得来就行。这个美女说下次要来我家吃饭呢。老杨，我想吃你做的饭。那我也赶紧下载一个，争取年底带个女朋友回来。所有真心的痴心的话仍在我心中，虽然已没有她。走吧走吧，人总要学着自己长大。走吧走吧，人生难免经历苦痛。